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丽丽。Hello， 我是阿姨。我们现在在北海，大家猜怎么地？我们现在又跑到了一个汽修店，看后面这辆姐姐的雪佛兰乐驰。之前买的车啊，感觉挺好的，然后啥问题都没有，然后里面又有空调啥的。但是等我们开个几个月，然后就修车修了好几次，今天又得修了。为啥呢？是什么位置出问题？给大家看一下。现在这个车子出问题的部位是哪里？就是在最底下。现在师傅正在维修啊，准备要换掉下面这个排气管。大家看到没有？哇哦，这个洞好大的锈穿哦！不是那种小，就这个小洞洞，看到没有？需要把中间这一段给截掉，然后重新换新的，不然的话没办法。这个就是刚刚师傅拆下来的排气管，就这么一截。然后最主要的问题就是这个地方了，这个部位，大家看它这里就生锈锈穿了，特别薄，特别脆，就这里整段。另外还有一端就是这个地方，这个地方，大家看到没有？哇哦，都锈穿了，这一整个都得换。大家知道我们什么时候发现这个车子的问题吗？我们其实也不知道，大概可能有1、2个月前感受出来这个车子启动以及踩油门的时候那个声音越来越响，直到现在这段时间已经响得跟个摩托车一样了。你看一个4个轮子的小车响出了一个3轮以及2轮摩托车的那种声音，所以就觉得哇，很响，有点尴尬。老实说，可能有一些朋友啊，就是那种精神青年啊，他们就喜欢把那个车子上加上那种音浪，像我们这个车子就自备音浪啊。但是对于我和姐姐这种比较喜欢低调一点的人来说，还是觉得这个音浪不要也罢，最主要还是安全隐患的问题。所以呢，我们今天就把这个车子开出来，要去解决一下。另外的话，把这个问题解决了之后，姐姐想说把这个车子再去转手卖掉，大概是这样子。嘿嘿，好大一个洞啊！是啊。看这个，这已经锈穿了。姐，你准备要把这个车子转手吗？看有没有要吧。我先给它修好，先再走。是不是特别有良心？现在正在安装新的排气管了，应该很快就修好了。终于修好了小车，现在我们准备用水冲一下这个车子，省得太脏了。就我们之前放在小区，你看上面有一层灰尘，刚才我一直都没有刷这个外面。刚刚给这个小车给滋了一下，然后洗了一遍啊，简简单单。现在我们准备要回去了，这一期视频呢就先短暂的分享到这里了，希望大家今天能够吃好喝好睡好，我们下一期视频见，拜拜。